伴着木铎今生走来，传递中国师道的精魂，书写教育兴邦的传奇。学为人师，行为示范，这是跨越120年的一声回响，在北京师范大学久久激荡。弦歌不辍，百念不息。办理学堂首重师范。1902年，京师大学堂师范馆创立，中国高等师范教育由此开启。它是中国现代教育的策源地，它是高等师范教育的排头兵，它是古老的栉风沐雨，传心播火，它是青春的守正初心，继往开来。风起云涌，岁月峥嵘，它是炬火，是旗帜，是不屈的时代脊梁。弘我教化，倡我民治，它开先河，垂典范，扛起责无旁贷、再邈功的担当。为民族复兴办教育，为国家富强育英才，是他120载坚守不变的赤诚初心。古风新貌，余韵悠长。北京师范大学是无数有志青年的心之所向，梦之所依。今日之北京师范大学，以习近平新时代中国特色社会主义思想为指引，深入贯彻落实习近平总书记关于教育的重要论述，特别是4有好老师重要讲话精神，正按照3步走的战略构想，向着建设综合性、研究型、教师教育领先的中国特色世界一流大学的目标稳步迈进。高原支撑，高峰引领，以12个一流建设学科为核心，构建以6大学科群为根基的学科高原，铸就教师教育的珠穆朗玛峰。金风月韵，南北共举，凝智创新，科教融合，高标准，新机制，国际化，一体2翼办学格局出城。圣德丽云，上善乐运，踔厉奋发的北京师范大学，在教育强国的伟业中，谱写着与时俱进的盛世长歌。为师者，执木铎，守信坛，声远播。木铎出自于《论语》，它是匡正民心、以文教人的含义。翻开校史卷册，一张张鲜活的面容跃然而出。他们怀国之大者，具经世之才；他们质朴温润，却又刚毅坚卓。他们用深厚的学养和高贵的品格，燃亮了这座100年学府生生不息的精神夜空。学子莘莘，英才辈出，治学修身，兼济天下。在3尺讲台，在扶贫一线，他们是撒播希望的金种子。在科技前沿，在竞技赛场，他们是拼搏自信的硬骨头。
在国之大典，在国际舞台，他们是讲述中国故事的好声音。他们勇敢追梦，勇攀高峰，唱响属于北师大人的新时代青春之歌。北师大之大，在于笃实求真、淡泊沉潜的治学态度，在于锐意创新、有容乃大的学术气象，更在于服务国家、造福社会的胸襟抱负。板凳干坐10年冷，不务虚华只为真。一步步鸿篇巨著，一项项规制规范，是几代学人用热忱与执着、勤勉与奉献，成就北师大学术史上的蔚为大观。在群山密林和宇宙苍穹，寻觅珍稀物种与灿烂星辰的足迹；在地球之巅与深地之下，探索连结已知与未知、过去与未来的密码。百念经师，始终是中华优秀文化传承创新和国家科技进步的重要力量。尽守书斋，以心系国计民生，以强教兴国为笔，书写教育改变命运的奇迹。推进强势工程，服务国家重大战略需求，为解决中国教育问题提供北师大方案。放眼全球，打造世界教育领域的中国学派，为构建人类命运共同体贡献北师大力量。穿越2个甲子，每一尊目睹都见证了青春与成长，每一声回响都传递着人文日新与使命担当。所学要为世人之师，所行应为世人之范。千秋万世，目夺长鸣，百念经师，教育兴邦。北京师范大学，风华正茂，再铸华章。